又下雨了。这个深圳呢，已经下了差不多一个半月的雨了。到了第一下，就是来喝这个水果茶，这个是新品好像。小哥喝的是那个葡萄冻，来这个手办的这里逛一下。这个猪它怎么在卖鸡蛋呢？还有这种 DIY 的手链，用来吃晚饭啦。今天晚上就随便吃一吃，吃点面，干杯。这个是豆腐丝，这个豆腐丝刚刚我尝了一下，味道还不错。看到这个师傅了吗？他在削刀削面。OK， 这个是我的牛肉那个什么什么油泼面，挺好吃。这个我本来以为会很辣呢，结果没有很辣，就很香的那种牛泼辣子的味道。这个面，然后这个牛肉也很好吃，是那种软软的，超多的辣子，拌一拌。还有土这个豆腐丝，好来吃一吃。油泼辣子，这个是醋，我研究了一下是醋。这个是小哥哥的什么炒面，肥肠的，这个也非常的不错。本来我们以为会很辣，结果没有很辣，刚刚好的味道。给个牛肉赏给他吃，超辣的面，这个非常好吃，我们全部都吃完了。好了，回家回家，摘一颗夜晚的星星送给你们，回家了，拜拜。